回来了。坏坏，你为什么这么晚回来？那我不是有跟你说吗？坏坏，谁坏坏？你才坏坏，你是坏坏，这耍什么白痴啊？宝贝，你要吃水果吗？好啊。至少我跟你讲几遍，你不要再这样做了，我受不了了，我跟你分手。你不是你怎么了？我叫啥名啊？你不要这样，不要闹了啦！我叫啥名啊？